哎，各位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各位介绍这个八字，人生戊申丁巳癸卯，那这是一个女命哦。那这个女命来讲的话哈，她就有伤官见官，然后呢又自杀，所以说她就说以后她会把老公克制成什么样哦，她认为她克老公哦，她克老公。那其实这个八字他以为他并不是像他所想的他可以掌控这个八字戊癸合壬水直接克丁火，壬水直接去克丁火，所以说这个八字并非官煞混杂，也不是克老公，而是老公管他管的死死的，甚至严重的时候他甚至会害怕感情所欲非人，所以说这个八字不是他可以玩弄男人，而是刚好相反过来，是男人玩弄他。所以很多人很喜欢所谓的术语官煞混杂他又伤官煞混杂又伤官见官他又伤官见官，所以说他就会认为他应该有办法可以去治男人。答案是刚好相反刚好相反而且他这种状况被男人欺负以外，很有可能男人会外遇会不在家那这种八字很多人就会给他一些错误的观念。什么叫官煞混杂？官煞混杂其实没有问题哦。官煞混杂在现在的社会，女子官煞混杂其实是很正常的哦。那是因为古代女子在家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哦，出去也就说嫁鸡随鸡，嫁狗随狗你一辈子顶多侍奉你家里面所有的男人你的公公可是呢，你只要在外面跟一个男生，就算是你的好朋友讲的话都会被社会所指责所以说他在古代的时候女孩子是特别没有地位，但是现在的社会女孩子地位提升，官煞混杂不算什么官煞混杂不算什么，只是代表他桃花比较旺就是这么样。那官煞混杂他必须不能克到日主，假设克到日主那就不叫官煞混杂，那个叫日主受克，那一个会为情所困什么叫为情所困？他所遇到的男人不好，或者是男人欺负他各位要清楚这一点。那这个八字其实不叫官煞混杂因为戊癸一合，合走以后壬水直接杀他，这个才是重点，这个才是重点所以说日主受克，那一般女孩子日主受克的一个情况的话，第一个比较容易印证的是在婚姻婚姻上不顺，那他会有三种情况，第一个被老公欺负，第二个害怕婚姻，那第三个就是他的那一个另外一半就会，应该是说啦，反正他的这三种情况，第一个就是说他会离婚，有的会印证到离婚，那有的是老公会家暴，那有的是根本就未婚因为他会害怕，有这三种现象。所以说女孩子只要一旦日主受克，通常在婚姻上就很容易会出现这三种现象各位要清楚。然后呢，你看巳火又被申金合走，巳火就是他被合走，那被合走来讲的话，他就会有什么一个情况他会被合走，他被什么合走？被财合走。所以说他被老公怕或者是他因为婚姻的不好，那是什么原因？因为财的问题财的问题。那再来另外一种是宫位的运用，这个是老公不在家被旁边合走，所以说他很有可能会有几种现象
哦，她假如有婚姻的话，她老公时常不在家，然后呢一回家可能就对她很凶，哦，或者是家暴然后外遇，哦，或者是她两个人感情很差，老公不在家，哦，这个夫妻宫它只代表的是一个关系被合走，只是不在家，哦哦，所以说不代表什么，所以说它还是重点在这一边，哦，它的重点还是在这一边，不管你再怎么解释，一定都是要解释到婚姻上的，哦，不顺。所以说这个八字啊，哦，并非他个人所想象的，哦，他以为他可以掌控男人，刚刚好相反，这是一个被男人欺负的八字，哦，这是一个被男人欺负的八字。好，哦，那今天，啊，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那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拜拜。